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 Vicky 啊。而家咧有唔少人都中意喺屋企自己烧烤，今次咧就俾我揾到呢个外形够薄身嘅烧烤炉，等我睇下咧好唔好用啦。呢个日式密石电烤炉有黑色烧烤盘同埋碟油盘，外观有微弧形超薄嘅简约设计，有多个调温可以选择，陶瓷不粘层令食物唔容易黐底，烧烤嘅时候可以平均受热，唔会导致食物唔熟或者系烧窿。中间的滤油口和底下的碟油盘可以隔走肉类多余的油分，全类的烤盘非常容易清理，即使是烧烤完残留了污渍或者食物的残渣，只要用清水和厨房纸就可以轻易抹手了。有外卖专门店现在推出海鲜烧烤套餐，有齐带子、鲍鱼、虎虾和安格斯牛，只要加钱就可以换购烧烤炉了。这个炉够晒薄身，很悭位，而且烧烤的功能都不错，尤其是它清洗真的很方便，喜欢吃烧烤的朋友不妨买来试一下。Yoo-hoo!